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爱。哇，小姐姐，你唱歌太好听了。你好。我是过来玩的吗？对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一下哈。什么？你唱歌唱得这么好听，为什么没有观众啊？我这是刚刚才是设备，然后都还没有开始呢。哇，我是说怎么歌声这么美，一个人都没有？其实我也是一名歌手，我是你的，跟你一样，也是没有观众，一个人没有一个人听。那咱俩绝配耶，都没有观众。对，你应该有观众，只是咱没有来，在路上是吧？对，我们是刚刚搭架子，搭完了以后，然后现在在试设备。哦，这样，我可以跟你玩一个游戏吗？可以啊，怎么玩？其实我唱歌也唱得很好听的。我看你的歌声跟我差不多，所以咱们玩一个小小的游戏。好。我这边点五首歌，就是我唱前面的，然后你唱后面的，唱两句。可以，就是接歌呗。对，接歌，没错，没错，没错。可以。如果你赢了，你想要干什么？我想要干什么？我现在肚子有点饿，要不你就给我买一个汉堡给我吃吧。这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这可以，完全可以哈。如果你输了，然后你就免费为我唱一首歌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当然。好，那就这么说定了哈。好 ，OK。现在开始了吗？开始了，准备一下哈。好。第一首歌。池塘的水满了，哎、月清了。这啥呀？这是。天边的心迷离，到处是泥鳅。你唱得太好了，差点把我带跑偏了。我这个歌你会唱，真是厉害了啊！好，第二首哈。好，开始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没有理由，没有原因。可以啊，有点实力哦。开玩笑，你都唱这么好，我还不能唱好一点啊？我感觉你在损我一样的。没有，你唱得很好的。好，最后这一首歌有点难度哈。好。一步踏错，终成错，下海伴舞为了生活。舞女也是泪，心中的痛苦向谁说？哇，这么有年代感的歌你也会唱？确实不错。中华小曲库。对，有点实力哈。好，再一首哈。好，来接着来。人生短短几个秋，不醉不罢休。东边我的美人那西边黄河流。完了，我感觉我的汉堡不饱了。哎，汉堡必须吃。哎，那就最后一首了哈。好，这一首有点难度哈。好，看你的难度有多难。如果我们经过许多年以后，你是否还爱我？是否还会依偎在你怀中，叫你一声老公？我怎么感觉掉坑里了？没有，你好坏呀！没有。确实不错，确实有实力哈。这么五首歌你全部接对了哈。对，汉堡记得买过来啊。没问题，我感觉比我的实力稍微强那么一点点。你觉得我唱歌好听吗？还行吧，比我差那么一丢丢啊。不错，好了，那我就给你买汉堡去了啊。好。哇，你还真买过来了。买过来了。好，谢谢。多买了一点哈，多吃点。你太破费了，谢谢。看你瘦的哈，多吃点啊。我。